睡觉的妈妈以为自己喝多睡着。妈妈，起来喝呀！你干啥呢？喝半截咋给人睡觉呢？我给你喝来。来喝，快点！能不能喝呀？你这是，你有意思吗？喝半截给人躺那儿睡一觉。来喝，整一口。那咋睡着了？我还吃葱来。那咱俩坐这儿半天干啥了？你来喝。睡醒了？睡醒了，好好喝吧。你说给我一个人晾这儿了，我这都第2杯了，我这真的喝了？哎，咱俩几点喝的？天都黑了。几点？不知道，做饭去吧。今天几号？我今天有事儿呢。咱俩喝酒的时候你没说有事儿啊？谁跟你喝了？我中午定了闹钟，我睡一会儿，我闹钟咋没响？我最近发现了一个特别好玩的闹钟，这个任天堂的 Alarm， 这个顶部有个人体识别传感器，能检测你到底起没起来，整个过程就像闯关玩游戏似的，里面还联合了好几个游戏主题，像马里奥德赛以及塞尔达传说这样的热门游戏主题音乐，之后也可以联网更新好多主题。它外观超级可爱，像马里奥那个小红帽似的，它每个大主题里有7个场景，都是游戏里不同的音效，真的可好玩了。那手机不也能定吗？但这个是可以设置离床感应区域的呀。假如你翻个身继续睡了，它从舒缓的音乐就变成激烈点的，直到你起来就会有胜利音效。总之就是起床心情都好了，起床气都没了。那你不早点来，害我今天个事儿。这不前段时间刚发售都断货了，身边好多朋友各种找人带呢，我这也是刚拿到。说真的 Alarm 这个价格也不便宜，现在各大平台都各种补贴赚口碑呢。现在拼多多率先放出了任天堂 Alarm 的体验名额，我去聊了下，锁定了5000个名额，先到先得，我放评论区置顶了，赶紧去评论区试试手气吧。那就我没跟你喝呗，我就定闹钟在那睡了，是吧？哎呀，我也不记得了，其实妈妈。妈妈飞。那弄点饭的嘛，就这些子。那你做呀。吃啥呀？你给我整点烤鱼。鱼你买回来没？夏姐今天整点啥？别整了，开整。这不有吗？刚还没喝完呢。那鱼也弄上来了，都到门了。你今天不有事儿吗？你办事儿去呗。想阿虎了，给阿虎叫起来吧。你叫去，操！我9月3号。哎呀我操！